我特别喜欢一个人独处，我觉得在这种状态下的我没有压力，我不需要去考虑任何人的感受，只要我自己开心就好。可能在别人看来我很孤独，可是我自己真的很享受这份。我就是我，我爱自己身上所有的行与不行，而且我也会努力变得更好更完美。世界上最动听的话不是我爱你，而是在你需要我的时候我会对你说我一直都在。我乖，我听话，我懂事，我爱你，所以让步的永远都是我。你知道我在等你，你知道我还爱你，你知道我没有办法放弃你，你都知道，你都明白，可你就是不要我，对吧？希望以后喜欢的人不要让我哭，不要让我受委屈，不要不理我，更不要放弃我。若重要总会想办法，不重要总会找理由。真正想要给你东西的人不会问你要不要。好好爱自己，加油。我只想知道在一起的时候你爱过我吗？我对你有好几十只迷路，眼里偶尔会莫名的光顾。你不懂我突然的沉默，又怎么会懂我不想说的难过。不要因为别人说你不好就觉得自己真的哪哪都不好，有些不善良的人就喜欢让你怀疑自己，你很好，知道吗？